1937年11月，历时3个月的淞沪会战结束，日军长驱直入上海市区，租界成为孤岛。租界之外的市民纷纷撤离，虽然暂时安全，也是人心惶惶。徐天是法租界三角地菜场的会计。这是不平凡的一天，因为上海沦陷。还遇到了他爱的女人。在找什么？是一张字条吧？3个字：王晴汉，三横王，晴天的晴。刚才划过去的时候，我碰巧看到了。算了，没关系，不要了。啊，你怎么往那个方向走呀？朋友有事在三乡找我，前面全是日本人了。我见完了马上就会回来。我得赶快走了。王兴汉老师让他来了。哦，谢谢。谢谢。谢谢啊，长官。快！该迟了吧？哎呀，这么晚了，你还不来呢？哎呀，保密我，长官，王兴汉先生让我们来的。长官，王兴汉先生让我们来的。不下东西，你人就给我下去！扔了，我没有行李。长官，让我们上去吧。上来吧！快！带我一个。下去！哎，等！车梯，关门！让开！还没来得及吃午饭吧？哎，我兜里有巧克力的。哎呀，不吃，这命都差点没了，吃什么巧克力啊？不要生气了呀，总是要吃东西的呀。啊！哎呀，不吃嘛，说了不吃。我要跟你来。现在飞机超重，还要再下去1个人。把梯子拿过来。你下去。为什么是我呀？这么多人，长官，快点，
是王清汉先生让我上来，他就在前面。长官，我求求你了，我不能下去。下去！长官，长官，下去！我求你了，长官！快点下去！快点！长官，我刘唐，拆梯子！哎，长官，哎，等一下，你不走，我也不走了，留下来陪你。来，老公，我走。谁让你来晚的？啊，回家等我啊！来，这梯子过门，过门，过门。老乡，我不是你们救亡社的人，我保管不合适吧？这个是我们抗日救亡社静安支部的联络名单，现在人都冲散了，以后要联络的话，我们再回来取。要不那条船就算了吧，总归这么多人要紧啊。好了，你回去吧，趁着现在外面还能走。谢谢你了，路上小心点。哎，哦，小册子一定要保存好啊。好，好，好。啊，你回吧。好，慢走。天黑之前，一定要把那条船弄到手，并且开出去。就算牺牲我们7个人的性命。牺牲我们怕的是我们连船都看不到。一会儿来的先生叫徐天，他是救亡社的吗？不是。您好，你好。我是来找向老师的，他在开会吧？我在这里等就好了。我叫徐天，在三角地菜场工作。麻烦问一下，屋里有水吧？时间长了，鱼要不新鲜了。我叫田鲁宁，是做药品生意的。田先生好。我把积攒了多年的所有药品都交给他们了，整整2个仓库的药品已经装上船了。拜托，拜托了。哦，啊，你稍等。老向。徐先生来了。哎，向老师好，快进来。来，路上小心啊。哎。徐天，过去是我的同事，他的爸爸徐树白是我的好朋友。27年4月2的时候牺牲了。徐天最早呢是保定军校部科的，后来留学日本，开始是
特别情报训练教习，对吧？是。35年学成回国，开始呢是做了民营教师，后来屈尊。我现在在三角地菜市场做一名会计，还是向老师您给我介绍的职位，蛮好的职位，一点谈不上屈尊的。来的时候，令堂大人知道吗？我直接从菜场过来的，我妈不知道。哦，她还在同府里等我回家，我不回家，她是不会吃饭的，你知道的。是这样啊，十六铺码头有一条船，船上有半船的药品，另外半船呢是中央银行没有来得及运走的东西，其中有3部印钞机，还有45包中央银行的档案。在天黑之前，我们要把那条船弄到江下游，下面有人接应。您叫我来就是讲这件事情啊？开什么玩笑的？码头都已经被日本人占领了，整个上海都被占领了。船上东西对我们很重要。向老师，我真的帮不上您的忙的。他是开电车的，他在电厂上班；他是打字员，他在银行的办公室里面坐坐。他们2个人，就算是军人也帮不上忙的，除非你们都不要命了。不要命也办不到的。你怎么知道我是电厂的？还有我。你的鞋，你的鞋有一边磨薄了，起了毛边，是长期骑自行车的结果。没有钱买新鞋，生活应该不富裕。你的2只手，5个手指自然往里勾，要不然是弹钢琴的，要不然就是打字员。你不是弹钢琴的，对吧？向老师，我真的要回去了。等再过一下，鱼不新鲜，小菜都不水灵。那我做什么的？你包上有黄色的粉末，袖口上也有。这些天应该在做炸药。黄颜色的药粉，多了去了。炸药的粉末是有毒的，长时间的接触皮肤、呼吸道、消化道，3、4天的时间就会发炎。所以皮肤上会红，而且会痒。你们兄弟2人还算能帮得上忙，那又能怎么样呢？70万国军的飞机大炮，不还是一样败了？您怎么知道我们2个人是兄弟？你身上的毛衣不合你身，合他的身。你习惯用右手，他是一个左撇子，所以左边毛衣的袖口磨损的会更厉害一些。如果2个人不是兄弟，就算再熟悉的朋友，外套可以混着穿，但是毛衣不会换。大家都有兄弟姐妹，也都有家人。70万国军血战了3个月，也同样撤退了。光会耍嘴皮子，回同府里陪你妈吃饭去。你讲话客气些好吧？是你们请我来的。加油，向徐先生道歉。对不起，你说怎么办吧？办不了。试一试也不可以吗？我的命给你用，我们所有人的命都给你用。向老师，我先走了，再会。那就是永别了。我再多讲一句话：东西固然重要，但是性命更重要。留着命，以后我们还可以做很多的事情。徐先生，你不了解我们。45包中央银行的档案，
如果落在日本人手里，那会对我们的金融系统造成多大的损失？还有，那3部印钞机，如果在日战区转动起来，那后果会怎么样？那些药品可以救治1、2千抗日将士的性命。为此，我们7个人，就算死上10回，都值得。你这个懦夫！知进退失寡众，怎么就是懦夫了？出了这个门向东，全都是日本人，有成千上万的日本人。古语云：“以一当十为用”，你行吗？我们都不行。不要再讲这些多余的话。对不起，就算你不知道这件事情，沈老师，向你母亲问好。老乡，你看错人了。能成功吗？不可能。萍水相逢的7个陌生人要把命交出来，不可能。但徐天知道，这些人不是懦夫。以一当10，就是我一个人杀10个，对吗？你说的，我做。
哥，人呢？没找到。出事了。离天黑还有不到2个小时。老飞，你出去警戒，大家清点一下武器弹药。老胡，给他介绍情况。船都是大通海运公司的，一共3条，对国民政府征用。1条船装满国军弹药，还有1条船装满了油料。通达号是我们要的船。16铺，还扣了英法联航7、8条船。日本人正在逐个清点，一旦被清点完毕，挂上日本旗，船就到了。天黑前，通达号说什么也被清查到。我能吃贾小七的饭吗？吃吧。不父亲，当年和你们一样吗？我想把这个饭盒带走。怎么称呼啊？木内英族。你怎么称呼？虹口刚停电，会有一些混乱。15分钟后，到虹口区日本宪兵司令部，不然我的朋友会给你另外一个惊喜。
你应该接电话，现在晚了。你怎么进来的？我在这里工作，打字员。你是谁？你们都晚了，我希望你们下次能重视起来。你到底要做什么？我们不陌生，是不是？对，我们并不陌生，已经通过2次电话了，第3次就应该算是熟人了。你听。徐田现在可以肯定，这个营所就是他在日本时陆军学校的教习。原本安排的一系列计划会被他很快识破。徐田原计划先炸掉码头停泊的一艘游船，然后把通达号挂上日本旗，趁乱驶出港口。现在必须要改变这个计划，并要马上告诉向老师。电话线呢？断墙里了，前几天就断了。
刚才怎么回事？先刚结账，没事了。你听我讲，油船爆炸之后，你们的船什么旗都不要挂，和其他的船一起慢慢的疏散。天就快要黑了，那条弹药船要想办法让它冲起来，往外海冲，越快越远越好。弹药船已经日军的了。本来事情没有这么复杂，但是那个银佐是我之前在日本的教习，他一样还会去横滨银行，但是蒙不了他多久。向老师，保重。徐天，我再托付你一件事情，你去找一下田鲁宁。是那位做药品生意的田先生吗？是。我们7个人名单在他手上，一本红色的册子，16铺码头3号仓库还有一批药品，你掌管它一定要保存好，以后我们会来取。好，我答应你去找他。古本会社の売り上げ、どうぞ。電話局に行き、本校で受けた電話と今からここにかかってくる電話の発信元を調べろ。居場所が分かったら囲んで殺せ。すぐ調べに行きます。都是你的，你上查药船，上船以后尽量不要交火，要控制驾驶舱，然后把船开从马里向外海开，开得越快越好。小石，你可不能牺牲啊，要不然谁会知道我们这些人是为什么死的？放心吧，有那本小册子在，一定会有人知道的。靠你了。我到了。很好，现在去下一个地方。我哪都不去，在这里想想，你是谁，要干什么，马上我会弄清楚。横滨城金银行乡里办公室，15分钟后到。是不是选了一个让你更紧张的地方？我为什么要去？你在那里可以见到我。我宁愿在这里和你说几句话。本来你准时到了，我不打算给你这个惊喜，但是因为你的缘故，我数到3，看窗外。1、2、3。
破した船と関係のある運輸会社の次の状況報告しろ。爆破したのは中国ダートン会社の船です。全部3つあり、爆発したのはガソリンを輸送する船です。軍用装備の船、今手に入れました。もう一つは調べていてまだ終わっていません。急げ。徐天确认，费良已经控制了那艘弹药船。